个也是在那边，也是在跟北北买的。北北买的。好，来讲一下你为什么喜欢这个镯子？因为它白，是应该是属于白玉吧？哦，白玉是啊。嗯，我看它很透，这样子。嗯，你是很年轻就开始喜欢？十九岁高中毕业的时候就喜欢，就开始喜欢，不容易啊！这么年轻就会喜欢这个东西。一般十九岁女孩子喜欢钻石。我超不喜欢那个亮晶晶的东西。十九岁我喜欢顶呱呱，是炸鸡。当初买多少钱？也大概差不多两万块钱吧。两万块钱。那时候镯子大概的价钱就是就这样子。不过一般人呢，在那个时候，大概那个年代啊，买镯子都要绿。陈明姐，你为什么会？我就喜欢绿色跟白色的。白色你也喜欢？白色这两种颜色这样子。首先就是说，假设您的出发点，第一个它是白玉的话，嗯。那可能你就要去重新把这个白玉的知识再翻过来看。第一个，白玉它是不讲透的，它不讲这个水透，它讲这个颜色够白。第二个，它的油脂就是油脂光泽要够油。对。然后当然是不要有瑕疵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它的意喻就是我们雕刻，当然是手镯的作用。所以它不是讲这个，它跟你说明说这个很透啊，那个不是真的。对。它有没有？符合白玉应有的条件，是，甚至于它到底是不是白玉，我们来现场就知道。来，好，老师请鉴价，7000元。它这个哈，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中国的四大名玉，就是岫岩玉。岫岩玉是产在辽宁省，岫是这个一个山，再一个由来的由，岩是岩石的岩。岫岩，岫岩玉它里面很多这种白花，特点就是白花。那有的岫岩玉会带一点绿色，像那种苹果绿。那像这个就是。它完全拿来仿，还是有一点差别，完全不一样。它完全拿来做什么？来仿冒和田玉。所以到现在来讲，还是很多人会看到这个东西，见猎欣喜。可能老板不知道，可能老板会这样编哦，好编什么呢？说，哎，这个是以前我大哥留下来的，我爸爸留下来的，我爷爷留下来，我不是很知道啊。你看看你多少钱？很多是这样子，用这种贩售的方式。好，岫岩玉跟白玉，我们刚才讲到，对，要求的条件不一样。对，那岫岩玉要求的条件呢？那当然，岫岩玉他会要求说，这个透啦，就要透。对，但是岫岩玉就是这种蛇纹石嘛，蛇纹体那种一种岩石，它并不是很贵的宝石。但是有这种所谓的白点，有这种白棉白点，这是岫岩玉最大的特点。所以如果是岫岩玉呢，就要透；白玉就要白。哎，对对对，要油脂光要好，油脂要好。对，是。所以。两件都不是你心里头想的。